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来自 SPO 的 Game One Low。当然啊，今天的主角并不只有一双鞋，而是3双，分别对应了它不同的3个版本。花海配色代表的首批出来的配色，大黄蜂啊代表第2批经过部分改良的配色，而月下雷鸣配色则代表了 Game One Low 这个鞋款的完全体，也同样代表了后续所有还没有发售的新配色。当然，也是我们今天这一期视频会着重讲解的一个版本。它们在配置方面其实没有任何区别，热熔材质的鞋面，速度 2.0 的中底。当然 SPO 有意思的点啊，就是它的所有鞋款都是使用的抽拉式中底，不管哪个鞋款都可以使用他们自己家推出的所有鞋垫。那后面啊，我们也会好好来聊一聊它在搭配不同鞋垫的情况下各自不同的实战体验。3个版本在重量方面的表现都比较不错，同样的 42.5 码，在不放置中底鞋垫的情况下，花海的重量是245克，大黄蜂247克，月下雷鸣的重量会稍重一些，在275克左右，重量都非常轻质，绝对不会成为我们在球场上的负担。OK， 那在开始说实战性能之前啊，我先来说一下它这3个版本之间的一些区别，以及之前的这2个版本有哪一些方面是做得不够出色的。然后我们再围绕着这个完全体版本的 Game One Low 来好好聊一聊它各方面的表现，好吧？那在开始之前啊，我先叠个甲，我确实啊是在直播卖 SPO 的东西，但是我既然要卖，那我对他们的要求就会比其他品牌的要求要更高。只有真的我觉得 OK 的产品啊，我才会推荐给大家。像之前出来的几个配色啊，我一直不推荐大家去买，相信来过我直播间的兄弟们啊，应该也都知道，对吧？那我这一期对于 Game One Low 的视频啊，也会跟往常的测试视频一样，尽量保持客观。那是不是要相信我，就看你们自己了，好吧？首先，我们先来聊聊这个花海配色，也就是首批配色的版本。它身上的缺点啊，其实还是蛮多的。首先就是被大家诟病最多的后跟，因为后跟港宝的造型问题，后跟的开口会比较大，再加上最后一组鞋带孔放置的位置啊，相对比较靠前，高度又比较偏高，对于脚踝的锁定并不是特别出色。虽然在系了跑者扣之后会有明显好转，但是总体体验依旧算不上好。而且 SPO 一直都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后跟的港宝偏软，这一点我之前也跟 SPO 的工作人员反馈过，所以从月下雷鸣这个配色开始之后，所有 SPO 的鞋款后跟都会采用立体港宝，不仅能提升后跟的整体锁定，还能大幅度提升后跟的支撑效果。而除了这个问题之外，还有一点就是它鞋面的材料太薄了，内靴也同样如此。像我这样偏窄的脚型啊，想要得到出色的包裹锁定，必须要把鞋带拉得非常紧，拉紧之后，整一个鞋面的状态会显得非常狼狈。而且初期的这几个配色，有些啊会配备2副鞋带，一副没有弹性的扁鞋带和一副有一定弹性的圆鞋带。但是因为鞋面偏薄，所以使用扁鞋带在拉紧之后啊，不仅会有明显的勒脚感，包裹的体验也不是特别好，总感觉双脚在鞋内有很多地方都是空的。而在使用圆鞋带之后，整一个包裹的润感就会有明显的上升，但是因为内部填充的不足，以及鞋面材料明显偏软，它的包裹体验总归还是差点意思。如果是其他品牌的产品，那我觉得没什么问题，但是就因为它是 SPO， 我对它的要求啊会更高一些。第一批的这一个版本啊，它的整体体验会更加像是一双加强版本的超轻2025。能打球吗？那当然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不打脚，我不可能也不敢穿它去打比赛。而在不久之后啊，第2个版本出来了。之前那个版本出来的时候，就已经有不少人啊拿 Game One Low 去跟伽马做比较了。我觉得那完全就是属于碰瓷行为，它顶多也只能拿来跟超轻2025比比，伽马它连屁股都摸不到。而这个经过一定调整之后的版本啊，我觉得是可以拿来跟伽马掰掰手腕了。后跟多了一组鞋带孔，港宝的造型也进行了调整，鞋帮的开口明显缩小了非常多。系紧鞋带之后，整一个后跟的锁定啊会有非常大幅度的提升，内靴的厚度也稍微加厚了一些，整一个包裹的润感得到了大幅度的加强。整一双鞋的鞋脚一体性非常棒，但是啊，它还是会存在着一定的问题。第一点就是鞋面偏薄偏软，虽然
整一双鞋的强度已经完全没有任何问题了，但是在我们做一些大幅度变向动作的时候，能明显感觉到力全部吃在了它中间位置处的这2对动态鞋带孔上。如果你脚底下非常有力，在变向的时候会有脚直接撞在侧面这2条动态绑带上的感觉，而且偏薄的鞋舌也让这一双鞋存在着鞋带勒脚背的问题。这个版本的实战性能已经是非常棒了，我觉得能跟伽马打得有来有回。如果要让我选，我会毫不犹豫的选择这一双 Game One Low， 因为伽马后跟锁定其实并不是特别出色，加上它不是特别稳定的后跟，我对于伽马这一个鞋款本来就不算特别喜欢，我会更加喜欢这一双 Game One Low 带给我的感觉。而在前不久，这一个最终版本终于出来了，之前2个版本身上的这些问题在这一个版本上都不存在了，鞋面的舒适度、包裹、锁定、支撑都没有任何问题。OK， 那我们就来好好聊聊这一双完全体的 Game One Low 在实战方面的体验，也来看看它与不同的中底系统之间能产生怎样不同的化学反应。SPO 的 SPS 大底在抓地方面的表现，大家完全不用担心，就是行业内第一梯队的水准，比其他品牌的液态橡胶大底在抓地方面的表现都会更加出色一些。而这种极致的抓地力，我之前就跟大家说过，一定要磨合，一定要花时间去适应。你如果没有穿过这种抓地这么顶的篮球鞋一上来就去实战，那很可能会给我们带来一些不必要的伤病，好吧？而它在有着出色抓地表现的同时，对于场地的适配性也非常广。首先，它并不是特别怕灰，很多品牌都说自己家的液态橡胶大底不怕灰，但是基本上都翻车了。在这一点上 ，SPS 这一项科技算是独一档的存在。在有灰尘的场地上，它的止滑效果也不会出现明显的下降，而且耐磨也非常棒。我身边有兄弟实测，20次外场实战也没有出现特别明显的磨损痕迹，非常顶。室内它能提供给我们极致的抓地表现，而在外场它又能给到我们出色的耐磨表现。小孩才做选择，成年人我们抓地和耐磨2个都要。在抗扭转方面，Game One Low 是 SPO 现有所有的鞋款当中，除了之前专为青少年和女生推出的那一款 Player One Plus Light Version 之外，最软的一双，没有碳板，只有一块没有做出前叉的 Pebax 抗扭片。不过巧妙的一点就是它在球鞋外侧放置了一块硬度不错且有一定长度的 TPU， 能够在运动的过程中很好的维持住鞋身的姿态。不管做什么动作，它的鞋身姿态都能表现得比较从容，不会出现夸张的形变。即使是之前的几个版本在这一点上也都没有问题。而且中底的板材没有做出前叉，也很好的提升了整一双鞋的灵活性，在做到了中段抗扭足够的同时，前掌还非常易于弯折，再加上它灵巧的鞋身以及出众的抓地，如果你是节奏型的球员脚底下会有大量的横移动作，那我相信你一定会爱上它给你带来的感觉，这种感觉真的非常迷人。稳定性大家也完全不用担心，抽拉式的中底在这一方面大多都不会有问题，这一双鞋也并不例外。不过在搭配速度 2.0 的情况下，因为速度 2.0 在磨合完成之前，它的缓震行程特别长，也特别容易发生形变。在上脚初期，你会觉得中底有点过于弹了，中底经常会出现一些不必要的晃动，会给我们带来一种不稳定的感觉。但是只要把中底磨合好，或者换上其他的任何一个系统，就完全不会有这种情况出现了。这一点大家可以放心。当然它自身的防侧翻水平也绝对没问题，宽大的大底加上合适的重心，并且外侧的大底造型也并不是全弧形的造型，防侧翻极限角度还是挺大的，穿它打球心里非常安心，完全不会有什么后顾之忧。当然第一个版本不属于这一个范畴，因为它的整一个鞋面的支撑真的差了点意思，如果不打脚，我完全没有信心穿它去上强度。不过现在这一个版本的鞋面在各方面都已经没有问题了。首先在鞋楦方面，它使用的依旧是一个正常宽度的鞋楦。不过它这3个不同时期的版本，虽然鞋楦相同，但是适配的脚型会有一定的区别。第一个版本对于窄脚极为不友好，得是偏宽的脚型才能得到好一些的包裹锁定。第2个版本和第3个版本基本上没什么区别，但是如果宽脚去穿，可能会碰到侧面 TPU 顶脚的情况。不过现在买鞋都有
运费险，大家买回去试一试是最好的办法。毕竟每个人的脚型啊，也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区别，对吧？而第2和第3个版本，只要你的脚不是特别宽，应该都可以适配，而且都能得到出色的包裹体验。即使你是窄脚，也完全没有问题。不过第2个版本的鞋面在拉紧鞋带之后，前端还是会出现比较明显的凸起，虽然比第1个版本好了不少，但是看起来多少还是会有些狼狈。而到了这个完全体版本因为内部的填充以及鞋面的强度都得到了进一步的提升，拉紧鞋带之后看上去就会好不少，而且整一个包裹的舒适度也会比之前的2个版本要提升了非常多，没有任何的鞋面卡脚或者是鞋带勒脚之类的舒适度方面的问题。而至于第1个版本身上的鞋面强度问题，在第2个版本身上其实就已经得到了一定的提升，而到了第3个版本就是一个完全解决了的状态。前2个版本的侧向支撑大多都是靠的鞋身中段的动态鞋带孔以及外侧的硬质 TPU 来完成的。在做一些大幅度横向急停动作的时候，经常会有双脚直接撞在侧面 TPU 上的那种感觉，因为鞋面兜不住脚，只能靠其他的硬质材料来进行补强。而到了第3个版本，因为鞋面的编织方式进行了调整，鞋面的强度更高，而且也更厚了，并且整一个鞋面的包裹加压也达到了一个非常出色的状态，鞋脚一体性得到了大幅度提升，不管做什么动作鞋面都会牢牢的贴合住双脚。在我这一段时间的穿着下来完全没有出现过之前2个版本身上那种脚直接撞在外侧 TPU 上的这种感觉。而它在鞋面方面最大的一个提升是它的后跟支撑，立体钢宝的加入让它的后跟锁定和强度都有了明显的上升，不管做什么动作都不会有后跟锁不住或者是兜不住的感觉，非常棒。直到第3个版本的 Game One Low 它的鞋面才做到了让我挑不出毛病的水平。第1个版本说实话我都觉得是一个完全没有准备好的半成品，而第2个版本已经非常不错了。但是如果你想要更好的实战体验，那一定是从月下雷鸣这一个配色才开始去选择这一个鞋款。OK， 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中底环节了。大家也都知道SPO 最大的卖点之一就是它的可替换式中底，也是它最有意思的一个地方。搭配不同的鞋垫也会给我们带来不同的实战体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这双 Game One Low 在使用不同鞋垫的情况下分别会给我们带来怎样不同的穿着体验。那 Game One Low 月下雷鸣搭配不同鞋垫的重量分别如下，大家可以截图保存。如果你已经有了 Game One Low， 或者将来有可能会入手这一个鞋款，那你可以通过我的这一期视频来看一看哪一副鞋垫才是你应该去选择的，好吧？Game One Low 搭配速度 1.0， 推荐指数4颗星，这是一个起初我完全不抱任何希望的搭配组合，居然出乎意料的还不错。我本以为早期的速度和力量跟这一双鞋之间的匹配度可能不会太高，搭配起来可能多多少少不会特别的协调。没想到用上之后的感觉居然相当 OK， 整一个一体性非常棒，完全感觉不出来这是一款抽拉式中底的篮球鞋，而且整一个中底的过渡也特别丝滑，特别流畅，不管是蓄力起跳还是正常跑动都不会有任何的断层感，而且还没有用在其他鞋款身上时那一种内扣的感觉。中底的立线非常正，非常不错，但是缺点肯定还是有的。首先就是夹脚的问题，如果你是宽脚，甚至是正常脚型，都有可能碰到外侧上翻的位置顶脚或者是夹脚的情况。而且在使用速度 1.0 的时候，它的足弓支撑会稍微有一点点欠缺，整体的缓震极限也相对会比较一般。如果你需要比较出色的缓震，那它一定不适合你。还有一点就是如果你是突破党，突破的占比比较大，前掌发力会比较多，那在穿这一双穿着时间长了之后，指骨位置可能会出现一定的疼痛感，这一点也是我这一段时间体验下来在使用速度 1.0 时出现的一个问题。Game One Low 搭配力量系统，推荐指数5颗星。速度 1.0 身上所有的优点在力量系统身上也都有，而且在此基础上它的中底过渡会更加的丝滑，更加的流畅，缓震也会有明显提升，并且在舒适度方面也会有更好的表现。可能是因为这个力量系统我穿的时间会更多一些所以完全没有任何夹脚或者是卡脚的情况出现，而且能明显感觉到整一个中底变得更弹了。不管是在发力蹬地还是在做一些变向动作的时候，我能明显感觉到力量系统所提供给我的反馈会更加的迅捷。相比速度 1.0， 在使用力量系统的情况下，除了在前掌的场地感方面稍稍下降了一点点之外，不管是缓震、脚感、
中底的反馈、整体的过渡，甚至是舒适度都会有明显的提升，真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Game One Low 搭配支撑系统鞋垫，推荐指数0颗星。在用上了支撑系统鞋垫之后啊，在运动的过程中，鞋垫外侧 TPU 的存在感会特别强，不仅对于我们的双脚会有明显的压迫，还会明显影响到中底的整体过渡，整体体验非常糟糕。支撑系统鞋垫我完全不推荐大家去进行选择，好吧？Game One Low 搭配爆发系统鞋垫，推荐指数4.5颗星。在用上了爆发系统鞋垫之后，中底的整一个重心会稍稍有一点点的上升，但是中底的反应性不会受到任何影响，前掌的反应依旧迅捷，并且在此基础上，在发力蹬地的时候，中底能提供给我们更加明显的推进力度以及力反馈，这也是大家喜欢爆发系统鞋垫的最主要原因，对吧？但是啊，之前的2个版本在搭配爆发系统鞋垫的时候，体验都没有完全版来的出色，因为它们俩的鞋面啊都会比较薄，在用了爆发鞋垫之后，会有点头重脚轻的感觉。第2个版本会稍微和谐一些，但是第1个版本在使用爆发鞋垫的时候，真的特别的不协调，总感觉啊鞋面是鞋面，中底是中底，割裂感特别强。而这个完全体在用了爆发鞋垫之后，整个一体性非常棒，完全不会有任何的割裂感，非常的和谐，并且啊整一双鞋的缓震极限也会有大幅度的提升。如果你对于缓震有比较高的要求，那爆发一定是不二之选。而且啊，凭借着爆发系统出色的回弹，它的跑跳体验也会有明显提升。但是重量的上升也是不可否认的，虽然体感上的重量依旧出色，穿在脚上还算是比较轻质的，但是相比在使用其他鞋垫的时候，确实会丧失掉一定的轻巧感。毕竟这一双鞋它的重量是它的一大卖点，对吧？在用了爆发鞋垫之后，它的重量就只能算是比较普通的一个水平了。所以我个人啊，宁愿选择力量系统，也不会去考虑使用爆发鞋垫用在这一双鞋身上。Game One Low 搭配自定义系统加上 Offcourt 鞋垫，推荐指数0颗星。在使用自定义系统的时候啊，脚在鞋内的空间会明显增加，整一个鞋面的包裹锁定会有大幅度的下降，而且在使用 Offcourt 鞋垫的情况下，基本上啊就完全没有缓震了，足弓支撑也会明显欠缺。但是啊，如果你要用来走路穿，真的会特别的舒服，力线也特别正。虽然打球不是特别推荐啊，但是走路 Offcourt 加自定义一定是最好的选择。Game One Low 搭配自定义系统加 Oncourt 鞋垫，推荐指数2颗星。相比 Offcourt， 它的足弓支撑会更加饱满一些，后跟的缓震也会有一定的提升。不过啊，依旧不算够用，好在起码算是能用来打球了。但是整体的锁定并没有明显的好转，双脚在鞋内的空间依旧会偏大，在实战的过程中也会经常出现双脚在鞋内位移的情况。在做一些急停动作的时候啊，也会出现比较明显的顶脚趾情况。除非你是超级大宽脚，在用其他鞋垫的时候都会有夹脚的感觉，不然不到万不得已啊，我不推荐大家在这一双鞋身上使用自定义系统，好吧？Game One Low 搭配速度 2.0， 推荐指数4.5颗星。速度 2.0 啊是 Game One Low 的原配鞋垫，也算是跟 Game One Low 最合拍的一副鞋垫。但是之所以我给它扣了0.5分，是因为它的初期体验啊真的并不是特别出色。由于速度 2.0 的整体密度较低，在初上脚的时候，中底的缓震行程特别长，双脚在鞋内会有特别明显的上下的移动，这可能也是部分兄弟说的Game One Low 掉跟的主要原因。其实这一双鞋完全不掉跟，不管是哪一个配色，不管是哪一个版本都不掉跟，只是第一批的版本啊，在后跟的锁定方面做的确实不是特别好，但是绝对不掉跟，好吧？而且与此同时，因为偏软和缓震行程长的这2个问题，也有一大部分兄弟啊，在使用它的时候会出现双脚发酸的情况。但是速度 2.0 在磨合完成之后，在踩实了之后，它的缓震行程会明显减短，中底给到我们的脚感也会从软转变成韧。但是啊，它的磨合期真的不算短，像我180斤的体重，也需要差不多6到10个小时左右的时间，才能真正的把它磨合完成。如果你体重比较轻，脚底下没什么力啊，我建议把这一双鞋垫塞到 Easy One 里面去压几天马路，再拿来打球。这种磨合方式，我觉得是最高效，也是最方便的。那在磨合完成之后，它的体验是这些鞋垫系统里面啊，我个人觉得最棒的，轻质灵巧。
弹性十足，但是对于脚底下比较有力的兄弟们来说啊，在发力蹬地的时候，它的中底会比较容易被踩穿，这也是这一副中底用在 Game One Low 身上最大的一个问题。其他的表现真的都非常棒，也是小体重球员我最为推荐的一副鞋垫。那大体重球员或者说是对于缓震相对来说要求会更高一些的兄弟们，在现在这一个阶段啊，可能最好的选择依旧是爆发，对吧？但是啊，爆发确确实实会让重量上升，那后面还会有一个系统，也是我个人觉得最适合 Game One Low 的中底系统，那就是速度 2.0 的加硬版。可能它的名字将来会叫做速度 2.0 Plus 或者是别的名字啊，当然这也不重要，对吧？而它将来则会随着 Easy One Plus 一起推出。当然我手上的这个只是一个测试版的样品，将来最终版本会是怎么样，我也不是特别清楚。我相信未来的这个版本啊，一定会比我现在手上的这个版本有更好的实战体验。速度 2.0 的加硬版跟普通版本的速度 2.0 一样，也同样需要磨合。出上脚的时候，它的感觉啊，跟普通的速度 2.0 不会有太大的差异，但是能明显感觉到的就是它的前掌更韧，而且不管前掌还是后掌都不会出现踩穿的这一种情况，并且在磨合完成之后，整一个中底给到我的感觉会更韧更整。我也使用这一副中底系统啊，放在大黄蜂里面打过一整个系列的比赛，在高强度的对抗下也没有出现过任何中底踩穿或者是缓震不够用的情况，非常非常顶。在用上这一副中底系统之后，这一双鞋啊就是毫无争议的，在我今年所有我穿过的篮球鞋当中，我个人最喜欢的一双，没有之一。如果将来 Easy One Plus 出来了，兄弟们如果不想买 Easy One Plus， 也一定要想办法去搞一双里面搭配的加硬版的速度 2.0 来试一试，好吧？Game One Low 亚当球鞋主观评级分为3个，以花海为代表的第一个版本亚当球鞋主观评级 C+， 这个版本啊可以说是一个完全还没有做好准备的版本，强度不够，包裹偏弱，问题非常多。而以大黄蜂为代表的第2个版本，我会给到它 A+ 的评级，虽然在舒适度方面还是有一些小小的问题啊，但是在它跟伽马之间，我会选择它，你就知道它的实战性能怎么样了，对吧？而这一个完全体版本，我会给到它 S 级的评分，这也是我今年给过的最高评级。在搭配了加硬版的速度 2.0 的时候，它是无懈可击的，轻质灵活，舒适度出色，脚感与缓震极限也达到了一个非常平衡的状态。在这个版本身上，我找不出任何一个缺点，这就是一双非常纯粹的为实战而生的性能怪兽。而至于它的适配人群，我觉得任何打法、任何位置的球员都可以选择。如果你的打法偏向于外线，那就用速度 2.0。如果你的打法偏向于内线，那就用爆发。不管什么打法，你都能在它现有的系统当中找到一副适合你自己的鞋垫。而且听说啊，后面马上会有一个新的系统要出来，一个能够满足追求保底快靴的兄弟们的中底系统，我也非常的期待。今年的篮球鞋市场真的非常无聊，也非常无趣。距离2026年啊也没几个月了，不知道在这几个月的时间里面，还会不会穿到比这一双鞋更加让我感到惊喜的鞋款。那如果后面几个月也是这样平平淡淡的过下去，那毫无疑问，这双鞋就会是我今年的年度鞋款。OK， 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再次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亚当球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有点意思，欢迎大家在各大平台搜索亚当球鞋来找到我，记得要点击关注哦，这会对我有非常大的帮助。好了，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大家有空来做 ，Peace。